苹果 iPhone 15发表的时间才刚刚确定下来 ，Google 马上也寄出了邀请函，将年度旗舰 Pixel 8的发表会时间定在10月4号。虽然说距离发表会还有点时间，但是 Google 又再次大爆雷了，意外曝光这一次的新机外观、音效、橡皮擦等功能，还有全新的相机 UI 界面，希望可以借此来刺激低迷的手机市场。金属外框包覆长条状的相机模组，这就是 Google 年度旗舰 Pixel 8系列的最终外观。继 Apple 秋季发表会时间敲定 ，Google 也紧跟着寄出了邀请函，确定将在台湾时间10月4号晚上10点登场。而随着时间越来越近，官方又开始大爆雷。一键消除影片杂音，更贴合自媒体时代使用者需求。虽然目前官方还没确认会发表什么样的产品，但外界一致预期将一次公开 Pixel 8系列高阶入门双机，以及 Pixel Watch 2。Pixel 8系列从产品外观到最新功能、UI 界面，甚至软体更新状况，通通提前曝光。They're now planning on 5 years of software updates for their Tensor chips, but it's unknown if this is going to be for the Pixel 8 onwards, or if it could be passed down to older Tensor-powered phones as well. 更新日程延长，渴望将 Pixel 8推向安卓手机天花板，而新品亮相进入了最后倒数 ，Google 却临时取消了 Pixel Pass 订阅服务。我认为它取消有很大的一个原因，是因为现在通膨的影响。那你的可能供货的，比如说零组件不稳定的情况下，你可能不知道你下一只的手机的价格是多少。那 Pixel Pass 的好处就是它可以让你做分期付款嘛。我认为他觉得这个分期付款，如果到时候还有搭配一些电信支付方案，那不如我自己就不要推。等不到服务进台湾，大人认为通膨因素再加上原先 Pixel Pass 附赠的软体服务接连涨价，才导致 Pixel Pass 腰斩。而根据 Google 母公司 Alphabet 第二季财报，总营收746亿美元，有581.4亿来自广告业务，另外80亿美元则来自云端业务。明显可以看出，手机等等硬体份额是相对较小。即使如此 ，Google 依然继续强化硬体业务，尽全力巩固自家生态链。记者唐真、詹明化台北采访报道。祝非凡电视台30周年生日快乐，收视长虹。